大家好，欢迎收看《行不离》。提到捷克首都布拉格，总会让人联想到波西米亚的小资情调以及春暖花开的文艺气息。但这座每年吸引数百万游客，以鲁道夫二世统治时期的炼金术和占星术而闻名的欧洲古城，在游客们的眼中却还是一个超自然、神秘而又神奇的城市。其最独特的旅游卖点竟然是夜幕降临后的黑暗诡异、幽灵鬼魂。这在全世界的大城市当中也许仅此一家。对于一些游客来说，前往布拉格只是为了观看查理大桥的日落，并沿着伏尔塔瓦河漫步。这是一个发现罗马式、哥特式、文艺复兴式和巴洛克风格的世界上最令人叹为观止的建筑瑰宝的机会。然而这些简直太表面了，布拉格背后的故事都在这里，满大街的广告随处可见。布拉格鬼魅旅游、布拉格精神病院墓地之旅、布拉格幽灵徒步夜游、布拉格的黑天使以及神秘炼金术等等等等。如此重口味的旅游项目着实让人心中一颤，但却有好奇心爆棚。夜幕降临，走在布拉格老城黑暗的一面，远离旧城广场的明亮灯光，灯笼照亮狭窄的小巷，走过曾经闹鬼的教堂，看着从墙壁和屋顶掠过的恶魔雕像，布拉格的鬼魂和传说正在浮出地面，许多超自然的未解之谜依然日复一日，年复一年。这样的幽灵之旅非常适合喜欢哥特小说、鬼故事、恐怖故事和血腥悲剧的人们。当炙热的阳光散去，藏匿在黑暗中的鬼魅魍魉都会出来为所欲为。鬼魅之旅导游的开场白总是在渲染恐怖的气氛，那接下来将是布拉格夜幕下不为人知的幽灵传说。查理大桥横跨伏尔塔瓦河已有600多年，在当地的传说中，它是众多鬼魂的栖身之地。据说大桥两侧的圣徒雕像中有一位名为约翰的圣徒，他曾接受过一位王后的忏悔。不久后，国王知道了此事，并命令约翰说出王后忏悔的内容。约翰拒绝了，结果被国王残忍地拷打，并从查理大桥上扔进了伏尔塔瓦河。在接下来的300年中，约翰的灵魂经常独自徘徊在查理大桥上。人们传说，只要触碰了桥上约翰的雕像，他的秘密将永远不会泄露。走过查理大桥，来到布拉格的市政厅，这里有一座不起眼的黑色雕像，这是一个名叫贝尔加，曾经效忠卢森堡国王的铁骑士。铁骑士曾经有一个美丽温柔的未婚妻，在结婚前战争爆发，铁骑士受命奔赴战场。几年后他回到了家乡，但由于听到了不少关于未婚妻不忠的传言，嫉妒又多疑的铁骑士一剑刺死了自己的心上人。可怜的姑娘在临死之前诅咒了骑士，把他变成了石头，除非得到一位具有纯净灵魂的女人的亲吻，才能破除诅咒。不过这样的机会100年只有一次，所以每隔100年，铁骑士都会化成幽灵，在布拉格古城的街道上游荡，寻找一名愿意亲吻他的灵魂纯净的姑娘。在布拉格，这样的幽灵传说比比皆是，从令人震惊的谋杀凶案，到炼金术士在火中的哀嚎，再到世袭古堡里的鬼魂幽灵。夜幕中听着这些鬼故事，走在昏暗的布拉格老城街巷中，还真有点毛骨悚然。然而这样的场景也恰到好处，所以一些世界闻名的吸血鬼题材的电影都曾专门在布拉格取景拍摄。目前在布拉格大约有10大鬼魂旅游项目，一般都是1-2个小时，也有不同的闹鬼场地，价格大都在10几到几十美元不等。但有些鬼旅项目是不允许小朋友参加的，其中最贵的私人布拉格地下幽灵之旅要花上200多美元才能体验，也许真的会超自然灵魂附体吧。如果你喜欢深入骨髓般的幽灵和鬼魂，不妨去布拉格深夜游荡一番。怎么样，你敢去吗？来次旅行长一点姿势，有什么问题请留言，欢迎转发点个赞。最后别忘了下期内容更精彩，我们形影不离。